大家好，政治局每次会议之后，一般都有一个集体学习。政治局开会一般是没有画面的，但是集体学习有画面。上个月政治局就没有集体学习，没有画面。后来呢，周边工作会议给了所有还喘气儿的政治局委员的镜头啊。每次集体学习最重要的政治功能就是打卡，必须出席啊，不出席就要被抓了。每个月一次还不出席，这还能继续干吗？我们就赶紧点点人头啊，缺谁呢？缺席肯定是被抓了。出席呢，这些个政治局委员呢，这马兴瑞、李干杰、何立峰都在排队着，等着被中纪委查处呢。我看他们做这个顺序啊，正对着细胞的呢，右手边的半圈呢是坐了8个人，2、8、16呢，就刚好缺一个何卫东啊。我们再看这左半圈，何立峰抬头看天的镜头太经典了。我以前还纳闷呢，为什么张宏文还有心情傻笑，何立峰总是哭丧着脸呢？这是2024年10月啊。这苗华就是晦气，和苗华在一起的都要被抓呀。这陈希、倪岳峰要被抓，这何立峰和苗华同框，他也要抓。云南省政府秘书长孙灿呢，是2024年5月就被抓了。孙灿呢是何立峰在滨海新区搭档的宗国英的秘书，所以何立峰他肯定知道呀，估计何立峰自从知道孙灿被抓了之后，他心情就不好了呀。就光凭何立峰和宗国英他在滨海新区搭档呢，不能100%证明他们是一个派系的。何立峰是滨海新区的区委书记，宗国英是区长啊，但是他们很可能就是同一个上级提拔的呀，要把这个逻辑搞清楚啊。也就是他们2个人有可能是不同的上级提拔的。但实际上他们2个人应该就是一个派系的。抓宗国英的目的就是为了抓何立峰啊，要不然中国31个省会呢，为什么偏偏要把昆明市单独拿出来巡视呢？这个太明显了。所以他们想干什么我们就知道了，知道他们的目标是谁了。所以说啊，这壮志未酬啊，仰天长叹啊。右边是8个人，左边是7个人呢。何卫东和外交部长王毅都缺席了。王毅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是出国访问呢，还是什么原因缺席啊？这名网友说，4月25日的政治局会议第20次集体学习的会议呢，其他政治局委员都出席了，何卫东还是没有出席，印证了被抓的传闻。我的回复是对，何卫东肯定是被抓了。然后呢，这还有中央书记处书记王小洪啊，国务委员陈一勤等等啊，其他几个人只能算作列席吧。中办副主任孟祥峰，政策研究室正部长级的唐方玉，军民融合办正部级的常务副主任邵新宇。因为是有关人工智能的会议啊，和军队和科技业务都沾边啊。外交部正部长级的常务副部长马朝旭啊，说明马朝旭可能是顶替王毅出席的呀。王毅不知道跑哪儿去了。教育部长怀进鹏，工信部长李岳成啊，感觉都是给正部级的镜头啊，后面还有不认识的低级别的官员啊。这是李强的大秘，国务院秘书长吴正龙，中组部正部级的常务副部长姜信治，中宣部正部级的常务副部长胡和平，网信办主任庄文荣，科协党组书记贺军科，发改委主任郑善杰，科技部长殷和俊和国安部长陈一新呢。这后面还有一个，好像是装发部长许学强，装备发展部长。这对于这些正部级官员来说，也是一次难得的打卡的机会啊。我们把这些人员的名单列出来啊。这边还有呢，中国工程院院长李小红，
这个吧，这个不知道是谁啊？财政部副部长郭婷婷，央行副行长、中国外汇局局长朱鹤新，工信部副部长单忠德，军科委副主任许维进少将啊，梗来了，他顶替的是军科委主任赵小哲中将出席了政治局的集体学习啊。他是中央科技委员会的委员、副主任，说明赵小哲中将可能被抓了呀。赵小哲呢，他和董军是绑定的，说明董军还得被抓呀。去年呢，赵小哲陪同张又侠出席会议，我就说赵小哲要抓呀，这不需要任何消息，就看是不是细胞的人，是细胞的人，早晚就得抓呀。赵小哲呢，他是中央委员啊，他的级别很高。中国现在有6个省长，他也不过是一个中央候补委员而已啊。赵小哲级别比他们都高，就这个一定要相信常识啊。董军是1978年参军的，当年他才17岁。苗华是2014年12月担任海军政委的。这董军都已经53岁了，那前面这36年，董军干嘛去了？他不能喝西北风啊！35岁正部级定律，35岁正部级定律啊！强调一下，董军呢后期肯定是苗华提拔的呀，这个没错。但是呢，前面他这36年的人生呢，不能是空白呀。再说个苗华，他凭什么提拔董军呢？就是前面的36年，董军的人脉关系的积累呀，35岁正部级定律，这个好处就是准确，难点就在于它的级别太低，年代又久远，没有什么资料啊。中国有些俗语都挺逗的呀，苟富贵勿相忘。这细胞子发家之前认识细胞子才能被提拔呀，等到细胞子都已经发家了，再去政治投机啊，那就晚了。当然啊，这董军上了细胞的这号贼船呢，也上错了，所以我说人生如梦啊。赵小哲是中将级别的军科委主任，是大连舰艇学院出身的。赵小哲的导师王受仲是朱镕基清华大学的同班同学呀。赵小哲自己亲口说的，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啊，我跟了王院士2轮。董军呢，早年在大连舰艇学院走的就是赵小哲和朱镕基的关系，后期才是苗华、彭丽媛提拔的。当年如果董军他不认识朱镕基，苗华和彭丽媛凭什么提拔董军呢？这细胞子凭什么提拔董军呢？这逻辑关系就是因为徐维进少将作为军科委的副主任，顶替了军科委主任赵小哲出席政治局的集体学习呀，说明赵小哲有可能被军纪委、中纪委查处了。他们都是黑箱操作，我不知道，这只是推测。赵小哲和董军是绑定的，所以董军的前景也很不妙啊。有人分析说，董军有可能在明年2会退休到政协。我觉得还是乐观了，还是低估了中国政治斗争的残酷程度、残忍程度啊！这是吃人的国家机器，这是你死我活的政治斗争啊，不是含情脉脉的请客吃饭啊！共产党都是不讲规矩、不讲武德的。董军如果能够平安退休到政协啊，那只能算作奇迹呀。就说细胞子即便现在他不掌握大权了，除非把细胞子打成4人帮反革命集团啊，那细胞子多多少少还是有那么一点点的权利的，有多少不好说，5%、1%。如果说细胞子他只能保一个人，那他肯定不会保董军呐，肯定是保何卫东和苗华呀。如果只能保一个人，细胞子第一选择是苗华呀。之前我们分析过，在31军的架构体系里面呢，苗华、赵克时才是老大，不是何卫东啊。细胞子如果要保的话，第一选择是苗华，第二选择是何卫东。
这董军不知道能排到哪儿啊，肯定往后排吧。现在呢，苗华、何卫东席包子都保不住啊。这名网友说，大包你不用再强调了，也不用到处找证据佐证了，我可以100%的说，何卫东、苗华、林向阳、王厚斌、王秀斌全部都被抓了。他们说的什么兵变全是假的，实际上就是反习势力来利用席包子，抓了席包子自己提拔的人。证据摆在面前的时候，即便席包子是总书记，他也不可能明着偏私啊。我的回复是，中共的权力它的确是这么运作的，就台面上怎么运作是另外一回事情啊，这就是鸭子浮水，在下面用脚掌在运作呢。等到报告啊都交到席包子的桌子上的时候，这席包子就和橡皮图章一样啊，他自己人他也得画圈抓呀，他要保自己人，他要在桌子底下运作。那现在席包子也不掌握大权，人家把他的人抓了，他还顶着总书记、军委主席的名头，就他含着泪也得签字画圈，把苗华和何卫东抓了呀。这名网友说，常务副省长和杭州市委书记是同级的吗？这名网友回复说，都是副部级，杭州是副省级，杭州1号位置更好一点，容易上3把手的专职副书记。这名网友回复说，都是副部级，杭州市委书记1把手含金量非常高，不是普通的省委常委、副省长能够媲美的。我的回复是，这个有现成的数字啊。首先呢是省委副书记提拔省长是最多的，这个其实只是席包子时代，就胡锦涛他喜欢怎么提拔人那也不好说啊。其次呢是省会书记和常务副省长啊，这3个职位都可以直接提拔成省长啊。但是省会的书记提拔成省长，目前来看这个情况是多于常务副省长的。第二个维度就是省委书记大小的权力排名啊，这是历史上省委书记晋升政治局常委或者政治局委员的积分呢。浙江在中国的政治版图上排名第10，云南的排名第27，云南就是边陲啊，没有什么存在感，所以胡锦涛或者江泽民才把人藏在那里啊，积蓄实力。是藏在山西，藏在宁夏这几个省呢，胡锦涛的人比较多，也不全是，但是肯定是比较多呀。虽然这个薄熙来和王岐山都是山西的，但是另计划呀，刘云山他也是山西的，所以刘飞呢，从云南的组织部长调到杭州担任市委书记，肯定是重用高升啊。我没有破解刘飞，他大概率是张德江、李强的人啊。张德江去年10月他不是出来过吗？他们出来就是要和席包子争夺权力的，难道真的是来这请客吃饭的，参加国宴的吗？如果席包子大权在握，绝对不会允许这些老登们出来的。他们既然出来呢，就是宣示主权。我说了，他们不把席包子摁在地上摩擦，他也出不来呀。这权力是排他的，只能有一个胜利者，他们出来了就是席包子不行了，他们出不来那就是席包子掌握大权啊。刘飞呢，他前任的杭州市委书记刘杰就是担任了2年的杭州市委书记，然后升任杭州省委的专职副书记3把手啊，然后1年之后升任浙江省长的。我们注意一下呀，2024年12月13日，刘杰就已经升任了浙江省长，但是他压根儿就没有辞去杭州市委书记啊，直到2025年的4月25日，刘飞担任杭州市委书记，这刘杰的杭州市委书记才自然的免掉啊。2025年3月18日左右，曼哈顿、天际线，这杭州还扫黄呢，当时的杭州市委书记就是刘杰呀。刘杰在前面的那个杭州市委书记周江勇啊，是席包子亲自指挥、亲手提拔的象山县委书记啊。本来是要提拔浙江省长啊，这个很明显啊，肯定要提拔，如果不抓的话，就被江泽民给抓了呀。当时的中纪委书记就是赵乐际。2021年8月21日，周江勇被抓，当时就在召开北戴河会议啊。
2021年8月28日，江春云、金仁庆、张玉军3个人在同一天死了。8月28日就是北戴河会议结束的那一天。周江勇呢是在北戴河会议进行当中呢，中间就给抓了。所以2021年的北戴河会议啊，江泽民和胡锦涛已经赢了一局，就让习包子退休啊。习包子当时也假装答应了，后来又反悔了。北戴河会议结束之后呢，江湖赢了之后呢，提拔了一波官员啊，这个我也分析过。2021年的北戴河会议结束之后呢，江泽民和胡锦涛的实力呢上涨了一部分，但是并没有绝对性的压倒习包子。当时这不还没翻脸吗？这还被习包子忽悠的，以为习包子能乖乖的下去呢。习包子的实力他缩水了一部分，但是总体实力还在。后来就是习包子通过20大的军事冒险呢，强行连任。但是呢，江泽民和胡锦涛政治集团在北戴河会议的这次交锋之中呢，也打下了权力的基础啊，奠定了20届3中全会之前干翻习包子的权力基础啊，他不是一口吃成胖子呀。周江勇背后呢，就是北戴河会议的结果啊，要不然习包子亲手提拔的象山县委书记凭什么拿下呢？所以刘飞上位，他有可能是江派在采摘胜利果实呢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